好，各位好，我是小七。那各位可以看到我家，上次其实没有说非常完成，然后我已经把它弄好了。然后旁边这一位是，算是我的朋友吧。他从来都不愿意啊，我开始什么意思？反正他就是，对，他从来都不用麦克风，不管认识他很久，他也从来不用，所以你们可以把他当五口也没关系啊。Hello。好，有回音就好了。那我上次讲说要码头，但是看起来真的太奇怪了啊！小伞一来就很果断的就，对，给它盖桥了。那好啦，这样比较好看啦。我上次会说要盖码头，纯粹就是我懒得铺而已。呵呵。好啦，那趁小伞做他想做的事情的时候，我就先来跟各位说一下上次讲的那个网站。这个就是我们平常找Slime Chunk 的网站嘛。那平常我们用的可能就只有这一页，就是找Slime区块的。那它其他的程式就在这边 APP， 然后这边就寻找其他自然生成物，还有今天我要讲的村庄 village 一个村民的头，还有 biome 就是生态系的查询。好，那跟我们之前找史莱姆的方法其实是一样的，一样就是先输入种子码，或者是可以直接从自己的电脑里面读取地图，那就是看你们的地图，你们的 Minecraft 资料夹在哪里，大家应该也会用。好，那先搜寻一下咯。对，然后我们的坐标是在79-41，79-41。好，然后我们拉远一点。今天我只是先跟各位讲一下要怎么使用这个生态系的地图。对，那因为我现在没有鞘室啊，还没到地狱，什么都没有，所以只是先讲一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就是在这个算是小岛上了，然后你滑鼠指到的颜色不一样的地区，右下角这边就会显示你指到的那个生态系是什么。那之后我应该会把
Minecraft 的生态系 Wiki 放在下面，你们就可以看，对应的英文是什么样的生态。那像是这个 Savannah 就是莽原，就是有相思木的地方，然后 Desert 沙漠嘛，奇怪，是不是？哦，不好意思，读错了，读错地方了。好，这个才是这麻种子的生态。好，这 Swampland 就是沼泽的意思，然后 Roofed Forest 就是黑森林的意思。好，那比较少见的地形，应该就是平顶山，或者有些人会叫它红土沙漠，它的英文名称叫 Mesa。那可以看到我们这边个位数，那到平顶山那边已经2400了，而有时候会更远。你看这么大一片地方，平顶山只有这边这一块，然后还有。你们如果要冰砖，因为冰砖有一个特性，就是不会因为火把融化，它会比普通的冰块还好用很多。只是，好，这边冰砖生成的地形是冰刺平原，那它的名称叫 Ice Plains Spikes， 就是冰原，然后有刺，对，就是这样的东西。那你们可以看到它的坐标已经到7500、7000多了。对，那就算你们往其他方向找，也是差不多几千格外啊，很少有冰。除非你运气不错，一开始就在冰刺平原附近。你看，像这边就没有。记得哦，对，这边之后我应该是会来这边，位于8639负945的地方，对，很远。这个在地狱搭铁路也要1000多个啊，这真的没办法。但是为了冰砖，也只能这样了，不然你这样开那么大一片地图，可能有些人电脑比较差一点啦。地图开太多地方，它读取就会非常的缓慢。那生态差不多就这2个比较特殊的，因为它又离很远。那蘑菇岛的话，其实是非必要啦。那如果你们真的很喜欢，也是可以看看，就是粉红色，应该还蛮鲜艳的。对，那一样，每一个都离的世界远。好，那主要找的就是，对，我现在这张地图的村落，因为我们。晚上，上次挖矿的时候，其实我已经有挖到3块钻石原矿，对，我还没把它挖起来，因为我想要先找到村子，然后呢，跟村民交易，去把用交易的把钻稿给换出来，这样我就不用再多花钻石。对，这是一个前期就可以做的一个比较。该怎么讲？比较省钻石的方法，但是因为我现在资源还不够，所以稍晚，对，可能会一段时间，我们把什么农田啊之类的基础资源先收集多一点，我们再来去换工具。那可以看到，其实村子生成还蛮多的啊。那如果平常找的话，好像也蛮好找的。
但是有时候就是刚好会被什么山挡住啊，就刚好错过这边。好，那这边就先关掉咯。One eternity later. 好 ，OK。那顺着地图，我们已经到了我们的村庄，然后在这段时间，我已经把家里的田啊，还有养羊、牛都弄好了。然后，对，这边就是我收集到的资源。那路上的生猪肉都是路上打的，反正带回家也太麻烦了。然后还有一些，最主要的是这边煤炭跟一点点铁，因为我们要换的工具是要找工具人，对，就是卖工具的村民，我都叫他工具人。那看会不会运气好一点，能遇到农夫或者是屠夫，让我们换一些其他的，这样子我们才会有足够的绿宝石去换钻镐。支架式。我是那种比较有良心的哦。有些人真的就是村民家的东西拿完，然后那些村民就等着饿死了。虽然是不会真的饿死，但是就是感觉很奇怪，你们知道吗？哦，马铃薯。烧香也是，我是都会把它种回去的。甜菜根，这个应该很多人都知道吧？甜菜根，甜菜根呢？甜菜根一下，然后这样种植。你应该是对，你去讲。为什么我们这是什么村啊？哦，该这样。该这样是想怎样啊？这上面是什么？这是水井吗？还是什么鬼？一个知名的建筑，好，不管，继续。没事吗？武器。先不管。皮匠，怎么都是皮匠？制作师，不好意思，甘蔗还没种出来。什么怪怪村，真是。啊，猪肉不对。不对，丢一
一些，这样我怎么办？算了，解放，让你出去。农夫，太好了，这真是我最需要的。11个，好，马上就有下一阶段。太好了，南瓜。哦，农夫最好了。缺绿宝石就是要找农夫啊。然后，没有工具人吗？工具弹弓。书柜。怎么办？书柜。可是，为什么？哪里？为什么会有僵尸？哪里有声音？不要闹哦！我真的不要闹哦！冲！快！小长欢迎回来哦！快！小长快睡觉！我现在在村子里了，快呀！村民要死掉啦！好，工具人，就是你啊！交易一次，好，拿出下一阶段的交易。按错，多换一个，好，没关系。那在下一阶段，好，这样就耐久2战考，那没关系啊，有就好。OK， 这样子。好，撰稿就有了，制图师，然后再回头去找工具弹弓。你几个？16个，好，可以，多换一点，好。然后找武器，指甲石，16个，不管。找武器，刚才有一个对比。武器断弓，哟吼，YOLO。结死呢？分数做好多哦。我们的武器大师呢？瓦干，好啦，牛，这群村民到底是？有，快，换一个，下一阶段快，填不够，工艺2。开，拜托开！讨厌！换一个铁斧，可这样就……怎么办？好，不要换！我也不打算运村民运到。看这边，我们家其实已经在1000多个距离外，所以我也不打算说，对，把村民运回家，这样我觉得盖铁路好麻烦，而且我肯定不会来第2次啦，所以
应该是先去地狱把，对，先去地狱把烈焰感给拿到，然后开始，做我们的虚弱药水，直接抓个2只僵尸村民，把他们复原就好了。OK， 既然我们拿到了正稿，那我们就事不宜迟，赶快来挖黑曜石吧。那最基础的数量就是我们要做附魔台跟地狱传送门，这样总共要12颗。对，那我们就从这边开始吧。这边只有一个。好，没关系。好，快转。不对哦。啊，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。那我们黑曜石需要的数量是14颗，因为附魔台要4个。那挖的时候记得按住 Shift， 小心不要掉进岩浆里，或是你每挖一块就这样倒一下水，对，它也不会乱流。继续，一样能开启掉。啊，那有我们的附魔台，我们还是要做书柜。好啦，有附魔台之后，我们就可以开始继续寻找我们的钻石矿，然后看看能不能付出一把幸运镐。那这之间我可能会钓鱼啊，或者是还有把书柜，对，把这一圈书柜做起来。那下一集的话，肯定就是要去地狱找烈焰感咯，直接冲去地狱打个1-2根烈焰感回来，那我们就可以做下一步的事情咯。那这就是我之前为了跟村民交易，赶快弄出来的一些基础农业设施。那下一集我们就直接去地狱拿烈焰感咯，因为我想要赶快做出虚弱药水，把铁人塔盖出来。那铁人塔盖出来之后，其实很多东西，很多东西其实就方便很多了。没有钻石装，也只是没有那么方便而已。那其实到底要吃多少螺丝啊？干脆拿铁锭出来啃算了。那下一集我们就是我们就要去地狱咯。那堡垒的找法一样，就是用那个 APP 网站。那地狱堡垒的英文是 Nether Fortress。对，那你们用那个 APP 也可以搜寻地狱堡垒在地狱的什么位置，这样可以节省很多时间，因为地狱堡垒常常会被埋在地狱石下。那喜欢我的影片的话，记得帮我点个喜欢。那如果有什么意见或想要看我盖些什么东西，也可以在我的粉丝团或者是影片底下留言。那
今天就先到这喽，拜拜。啊，对，我刚刚忘了说了，还有地狱我没有找到地狱疙瘩，唉。然后再有一件事就是，对，这些南瓜我只是临时种出来要跟农夫交易的。然后我就想到了，我好像没去拿西瓜，还有可可豆。唉，好了，那这些比较大家常做的事情，我就对这些比较平常琐碎的事情，我就不会再录影了。那我就会在我的直播时间，对我只要有在玩，通常对我只要有在玩，直播都会开着。那我是怕我自己作弊。啊，那就这样咯，这次真的结束咯，拜拜。